绝对想不到，把挂面放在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变美食。很多人没有见过，也没有吃过，做法也是特别的简单，几分钟就可以搞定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，一圈3连求关注。首先，根据家里的人数，准备适量的挂面，开大火蒸20分钟。接下来把锅烧热，放入1块猪油润一下锅，再放入3块八角，开小火炒出香味。用猪油来做这道菜，会比菜籽油、色拉油更香。接着准备上5块钱家里吃不完的排骨，用中小火把排骨炒香，一直炒至微微发黄，使八角和排骨的香味彻底融合在一起。家里有条件的可以继续放上5毛钱的瘦肉，翻炒至猪肉发白。喜欢吃辣的可以放点干辣椒，再加入大葱、生姜，半勺料酒去腥，半勺生抽，半勺红烧酱油上色。口味重的可以加点盐、五香粉，一点鸡粉提鲜。继续翻炒上3-4分钟，使排骨上色入味，圈个好物麦饭石炒锅。现在就可以加入提前清洗干净的豆角，一直翻炒至豆角翻生，这一步可以给豆角很好的入味。接着倒入1碗开水，盖上盖子焖上10分钟。现在我们的豆角和排骨已经焖得差不多了，排骨也开始变得软烂。为了让豆角的颜色更加的好看，我们需要使用一个漏勺倒出里面的汤汁，把菜和排骨放在锅里备用。现在我们的挂面也已经蒸得差不多了，用筷子就可以轻松的拨散，直接倒入我们刚才过滤出来的肉汁中，用筷子轻轻的搅拌，面条就会开始迅速的吸收汤汁。只有把这些汤汁全部吸收进去之后，我们蒸好的面条才会更加的入味好吃。现在把拌好的面条重新倒入锅中，用筷子给它平铺整齐了，盖上盖子继续蒸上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拌过汤汁的面条蒸出来非常的软，而且非常的筋道入味，用筷子搅拌，面条也不会断掉。搅拌好之后，我们倒入排骨豆角中，再放入一些西红柿增加口感。再次用筷子把所有的食材翻拌均匀了，然后再次放入蒸锅中。这一步是为了让排骨更加的软烂，面条融入所有食材的香味。平铺整齐，开大火继续蒸上5分钟。好了，时间到了，我们的蒸面条就已经做好啦，一定要配上1头大蒜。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！用干面条蒸出来，口感非常的劲道，排骨也非常的软烂。一道简简单单的蒸面条，1周吃5次都不腻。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我们下期见。